带大家认识一下京津女排第二场决赛当中北汽的获胜功臣任凯毅。北京时间3月6日讯，在体育界一直有一个说法叫做见招拆招，不管是排球、篮球还是足球，只要打到主客场制的多轮决胜，往往对决的前两场双方都可以通过用人换人调整或者教练出奇兵来赢得比赛胜利。也就是说，前两场双方都有一定的人员调节能力，也都可以用某一枚棋子或者说是某一位新人或者替补来让队伍赢得胜利。如果说北汽女排与天津女排的首场决赛，北汽最主要赢在关键分的把握上，也通过让曾春蕾和刘晓彤搭档主攻线，卢尔克担任替补，做到了进攻突破能力最大化的话。那么第二场比赛，显然北汽最大改变场上局势的点，就是给了平时显得低调而又内敛、1991年出生的任凯毅替换卢尔克，在场上担任进攻主打的机会。单看双方决赛第一场的表现，任凯毅肯定没法跟卢尔克相提并论。因为卢尔克是北汽女排的第一大得分点，他一个人为球队贡献了27分，比刘晓彤和曾春蕾的得分之和还要多2分。任凯毅只是有过短暂的登场亮相，而北汽女排与天津女排的第二场决赛当中，显然天津女排对北汽女排的第一重点进攻人进行了有针对性的布防。卢尔克的进攻线路、扣球方式，经常被天津女排拦防出色的国手王媛媛逮个正着。正是北汽女排第一进攻主力的哑火，才让他们在第一局占据优势的情况下，依然拿不下首局胜利。同时，在第二局的比赛当中，也难以在前半局当中占据优势。不过，北汽主帅张建章用人上还是相当果断，没有拖泥带水。9-15的不利形势下，卢尔克被安排进了替补席，任凯毅就此出场。要知道，这位身高只有 1.83 米的矮个子主攻，打球颇得前任中国国手杨浩的真传。在北航读书期间，杨浩就曾对任凯毅有过专业的指点，这也造就了任凯毅技术全面、扣球力道足、打球相对聪明的特点。看起来他的扣球好像没有卢尔克那样势大力沉，但是他进攻挥臂速率快，线路分化明确，也善于运用借手等不同的手法，相对轻松地突破天津女排的拦防。同时，因为他脚步移动灵活，又善于鱼跃救球，因此在他登场之后，北汽女排逐渐扭转了颓势。正是任凯毅的这些特点，在天津女排刚刚拦防卢尔克拦出心得之际，发挥了打乱天津女排拦防节奏和部署的作用。任凯毅也是在上场后打到第二个球时，就帮助北汽女排拿到1分，并且就此开始了他场上新亮点的旅程。
而任凯翼作用发挥的最大化，又打动了金叶还有张宇在各自位置上的发挥。每个人的进攻都显得充满灵气，怎么扣怎么有，再加上有丁霞和王梦洁这样的进攻组织枢纽和后防中间的共同协助，让整个北汽女排顶住压力笑到最后。任凯翼用自己的行动证明，北汽女排虽然有外援强力助阵，提升了整体实力，但是国内的球员也同样可以打出精彩表现和出色发挥。也让我们把掌声送给这位默默无闻的北汽女排替补，说一声，这一次你真的很棒。